向渺小儿，飞向东寨儿，带着你的梦一起来喽哎。一秒梦回大唐，这份洛阳应天门游玩攻略送给你。应天门别称五凤楼、则天门、顺天门，是隋唐洛阳城宫城正南门，始建于隋大业元年，公元605年，其两重冠三出，却是中国古代礼制中最能彰品天子身份和地位的建筑形制。今天的应天门遗址保护展示工程依仿唐式建筑构筑起，一幅浩瀚场景运用充满创意的现代艺术手段，在夜晚营造出绚烂辉煌的3D 投影灯光秀展示，古今辉映，重现隋唐洛阳之辉煌。最佳游览路线：南门入，续听壁画。1A 层东遗址层 ，1A 层一门3道，1层西扶梯，2层平台南侧，2层平台北侧，西扶梯至1层北出口。开园时间：早9冒号00晚22点，21点30分停止售票。如果想上2层以上，不含2层，需要另外购票。应天门和唐宫月宴，含汉服换装，糖茶糖果，登4楼阙楼揽胜，需要提前预约。北广场3D 投影灯光秀，每周5、周6、周日晚20点开始，要提前安排时间到场，否则人特别多。交通：地铁1号线应天门站 A 口步行约680米，公交505路北线998路至鼎南路中州路口下车。注意：1. 应天门门票包含1层遗址层和2层观光平台及展览馆。2. 唐宫夜宴，天门有道，需另购票。时间充足的话，唐宫夜宴比较推荐，但需要提前预定，有人数限制，包括汉服加表演加点心。演出大约90分钟，结束后可以登4楼阙楼看风景拍照。3. 唐宫月宴不含妆造，含衣服，但衣服很一般。景区里的妆造和漂亮衣服还要加钱，不划算。如果是想拍照，建议提前去汉服店选个满意的，而且还带妆造，记得带上假睫毛哟。没做攻略千万别去洱海，不然你一定会觉得很坑。今天这期洱海游玩全攻略，我用6种玩法说清洱海该怎么玩。想要玩好洱海，就要将它分为不同区域游玩。我整理了6种玩法。第一是自驾出行的，首选海东线，大概46公里左右。这边的公路依山傍水，视野非常开阔，可以看到苍山洱海的全貌，适合骑摩托车和自驾的朋友。一路沿着海边开，一路都是风景。海东线游玩的线路是这样安排的，需要截图保存。第二种玩法是海西线，海西线开车骑车都是很方便，这边是以生态廊道游玩为主，外面的机动车是进不去的。里面租借的交通工具有很多，有自行车、电动车和各种稀奇古怪的车。整条廊道全长有43公里，可以一天玩完，也可以分为3段，选择性游玩。第一段从生态廊道阳廊溪入口至龙卡码头，这一段有10公里，属于生态廊道的经典线路。如果只能推荐一段，那一定要走这一段。第二段从龙卡码头到螃蟹 S 湾有14公里，这段属于网红打卡型，一路都是网红地和各种网红机位。找这些机位也很简单，看到人多的地方就是。第3段从 S 湾到海蛇公园有16公里，属于小众轻游型。这一段路人不多，风景还特别的好，喜欢清静的朋友闭眼冲。还有来廊道游玩的朋友一定要注意做好防晒，大理的紫外线真的会把你晒伤。第3种玩法是洱海游船，大理洱海有3个码头，9条航线可以选择。主线路是在新生大桥、大理港码头城，途经这3个点，全程玩下来3个半小时左右。这一路风景是真的好，这风也是真的大。还有游船室内的卡座是要消费的，如果风小只为了看风景，那甲板这些免费座位完全够用。第4是看日出日落，冬天来大理不体验一回日出日落，那真的是白来了。在大理看日出是在海西线，推荐这4个区域，一是风景好，2是海鸥多，各有各的特色。看完日出日落是在对面海东线，推荐这3个地方。一是文笔村，文笔村这一片有着各种各样的咖啡馆，找一家喜欢的点杯咖啡，吹着海风，看着太阳慢慢的落下，真的很舒服。文笔村是一个放空的好去处，值得你浪费一下。还有进店要先问价格，这一片咖啡店的价格都不便宜。2是双廊古镇，这里有非常多的临海日落餐厅和咖啡店，在这里找家小店，静静的享受一场日光浴，看一场日落，再帮着大理蓝调时刻吃顿晚餐，真的太有氛围感了。3是云想山，是一个和它名字一样美的地方，这里有一大片草坪，站在这可以俯瞰整个大理市区和洱海。在大理看日落，只要4点前到达目的地就行，点杯咖啡，放空自己，看着太阳慢慢落下，真的，你永远可以相信大理的日落。洱海的最后一种玩法是登高看海，大理有很多地方俯瞰洱海都非常壮观，在下面亲近玩洱海，当然要来高处看看它的全貌，去体验一下从山海中来再回归山海里去的真实感受，你就会真正的爱上大理。成都熊猫基地有5个，应该怎么选？有什么优缺点？1. 成都市区大熊猫繁育研究基地是国内外知名的大型大熊猫保护和研究机构，离市区近，缺点就是人太多，排队久。熊猫花花就是在这里。2. 都江堰大熊猫野放研究中心，也称熊猫谷，离都江堰最近，主要开展大熊猫野外放归工作，熊猫活跃，还有小熊猫，游客相对较少，体验感更佳。3.
都江堰中华大熊猫院离青城山最近，由香港特别行政区政府援建，环境优美，游客较少，缺点就是要转车坐公交麻烦。4. 卧龙中华大熊猫神树坪基地坐落在卧龙国家级自然保护区，是最贴近野生大熊猫栖息地的基地，网红熊猫福宝在此居住，游客稀少。缺点是离市区太远。5. 雅安避风峡大熊猫基地位于避风峡风景区内，风景绝佳。游玩路线推荐：不打算去都江堰，直接去市区熊猫基地，省时省力。计划完都江堰，可以搭配熊猫谷安排1日游。想爬青城山，就和中华大熊猫院一起。2小时速通黔灵山，避开人潮，近距离看猴攻略。收藏好，马上出发。早上8点出发，地铁3号线直达黔灵山公园南门，门口小吃摊多早饭轻松解决，门票免费，提前小程序预约。进门后别坐索道，走右边主路，沿主路直行约8分钟，见提示牌选动物园方向，再走5分钟看到黄色的文创店，从它左边小路进去，步行3分钟进入三岭湾隧道，天然空调房需要小心地滑。出隧道就是黔灵湖，沿湖左岸走3分钟，见岔路果断选上山路，一路向上，猴群就在眼前觅食。重要提醒：看猴准则，安静观赏，千万别挑逗头尾近距离对视，猴子护食会攻击人。物品安全，食物塑料袋、水瓶收好，别在猴子面前翻包。看完猴旁边就是洪福寺门票，2元值得一逛。结束行程，轻松原路返回，全程省时省力。这条小众路线亲测有效，2小时看猴不踩雷，觉得有用，点赞收藏走起。自由是方向，追逐雷和闪电的力量，把浩瀚的海洋装进我胸膛，即使再小的帆也能远航。随风飞翔，有梦做翅膀，看海敢做勇敢闯一闯，哪怕遇见再大的风险。2026年罗平油菜花最佳观赏时间为2月20日到3月20日，4个必打卡机位。1. 荆棘风丛，罗平油菜花的经典 C 位，日出日落拍绝美，晨雾缭绕或夕阳普洒时，画面直接拉满诗意，氛围感绝了。2. 螺丝田，一圈圈的梯田顺着圆形的洼地螺旋而下，种上油菜花后，就像无数个巨大的金色螺丝，或者说像大地的指纹。3. 九龙瀑布群，瀑布旁被大片的油菜花环绕，山水与花海相映成趣，形成了一幅无比壮丽的画卷。4. 马街云上花梯，依山而种的梯田是花海，哈尼梯田既视感，全天随便拍都好看。谁说泉州只有寺庙最好看？我不同意。这份精华1日游攻略送给你，1天时间玩遍泉州7大精华。第1站西街后半段，保留了原始的建筑，还有漂亮的文创小店。第2站西街天台，俯瞰西街东西塔绝佳位置。第3站芥子书屋，店里有很多旧书籍和磁带，淘淘你喜欢的文创品做纪念。第4站向风巷，凭视角看东塔。金鱼巷去吃闽南市井美食，像在阿花沙茶火锅，坐在窗边吃着火锅好不惬意。这些小巷都充满了泉州味道。第5站清源山，傍晚到南潭沿看日落，夜晚俯瞰泉州人间灯火。第6站乌林传统村落，闽南华侨居民群，燕尾屋脊，红砖墙随处可见。泉州真好玩，下次还来。